5.2%，这是今天发布的2023年中国经济运行成绩单当中备受关注的 GDP， 也就是国内生产总值的增速。我国的经济总量达到1,260,582亿元。一季度国内生产总值同比增长4.5%，二季度增长6.3%，三季度增长4.9%，四季度增长5.2%，全年经济回升向好，实现主要预期目标。可以说呢，这个中国经济啊，过去一年的表现是交出了一份成色好、分量足的成绩单，我可以概括为了回升向好。成色十足，表现亮丽，数位不一这么四句话。这个世界经济是低迷，国际格局呢在复杂演变，地缘政治冲突频发，我们面临的外部环境的复杂性、严峻性、不确定性上升，国内的周期性、结构性矛盾也比较多，自然灾害也频发那么在这种复杂情况下，取得这样的发展成绩更是显得这个难能可贵。翻开2023年中国经济的成绩单，多组数据映射出中国经济回升向好的态势。大家最关注的 GDP 实现了5.2%的增长，这背后的含金量到底如何呢？我们一起来听听各方的声音。这个增速从纵向看不仅是高于2022年3%的增长速度，也高于疫情3年年均4.5%的增长速度。那从横向看呢，这个增长速度在主要经济体当中也是位居前列。在全球经济增长动能放缓的背景下，我们成为全球经济增长的最大引擎。5.2%印证着我国经济保持较快增长，对全球经济发展提供了重要支撑。同时，5.2%也是高质量发展成色更足的增长。2023年，我国经济在结构调整和转型升级中不断赢得优势，特别是制造业高端化、智能化、绿色化发展扎实推进。产业结构升级方面呢，在一些领域取得了里程碑式的进步，在一些关键核心技术上打破了这个一些国家对我们的封锁和围堵装备工业，因为像汽车包括这个船舶包括航空航天应该说正在成为中国制造新的名片。我们的含金量包括经济发展的成色这些呢，应该说都有新的提高。透过全年经济数据的背后我们看到呢一些新兴的这种产业新兴的这种赛道它的这种加快的这种培育，也是后续高质量发展所依托的这样的一个重要的力量。5.2%蕴含着我国结构改善创新驱动的潜力。经济增长由过去以投资和出口拉动为主，转为以消费和投资拉动为主。同时，创新驱动发展战略深入实施，创新投入稳步增加。2023年全社会研究与试验发展经费投入达到33,278.2亿元，全社会研究与试验发展经费投入强度达到2.64%。科技创新领域的投资，事实上它不仅仅是短期拉动经济的增长，更重要的是它会从长期提升我们的生产率，为未来长期的增长奠定更重要的坚实的基础。2023年，我国5.2%的经济增速高于全球3%左右的预计增速，在世界主要经济体当中名列前茅，对世界经济增长的贡献率有望超过30%，是世界经济增长的最大引擎。根据世界银行对2023年各主要经济体 GDP 和增速的预测进行估算，中国经济增量将是美国的1.5倍左右，是欧元区的16.5倍左右。如果从对世界经济增长的贡献率这个角度来看，2023年中国比美洲、欧洲还有日本加在一起还要多。The 5% growth of Chinese economy is equivalent to the combined GDP of Thailand and Vietnam. So the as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already have pointed out, China's position in the world economy is significant.
In addition, the benefit of China's economy growth will spread to the global economy as exports from abroad expand in accordance with China growing domestic demand. 去年中国经济的这个恢复中中虽然遇到一些挑战，但是整体来看，我觉得整个形势还是一个稳中向好的态势。应该说，中国经济在整个全球的这样一个经济环境之下，它仍然还是保持了一个世界重要的经济增长引擎的这样一个地位。专家分析认为，中方主张致力于推动各国加强合作，破解难题。作为全球发展的重要引擎，中国推动高水平开放，为世界带来更多机遇。The China market, especially for the huge domestic demand, is attractive for foreign investment. So basically, the trend will continue to in this year. 2023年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471,495亿元，比上年增长7.2%，总量创历史新高，对经济增长的贡献率是82.5%。消费重新成为经济增长的主要动力，城乡融合发展、消费结构持续升级、文娱消费等快速发展，都为消费增长提供了广阔的空间。2023年，服务消费较快回暖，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当属旅游业的复苏。无论是上半年靠烧烤灵魂三件套火出圈的山东淄博，还是年底以宠客宠粉闻名的哈尔滨，无不显示出过去一年旅游消费的强劲动力。新年以来，哈尔滨热仍在持续。哈尔滨如何把流量转为销量？新的一年，旅游消费有哪些新的变化呢？马上连线我们现在正在哈尔滨冰雪大世界的总台记者张成。张成你好，现在看上你是全副武装，而且这个点了，这样的一个温度，看上去冰雪世界里面还是人流如织，是吗？赶紧告诉我们你们在那儿的什么样的体会。好的，主持人，此时此刻呢，我所在的地方呀，就是黑龙江哈尔滨冰雪大世界当中游人数量最多，同时也是排队最长的地方哈。现在呢，室外的温度已经低于-20摄氏度了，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哈，在我身后依然游人如织，大家里三层外三层排起了长队，就好像是一条蜿蜒的长龙。那么大家到底是在等待什么呢？答案就在上方，就是冰雪大世界里面的冰雪大滑梯。大滑梯的总长度达到500多米，从最高处滑下来其实只需要50秒左右。但是呢，对于游客们来说，大家排队等待的时间，如果要是排在队尾的话，现在还需要等待超过2个小时，足以见得现场游人的热情是多么的火爆。那么在这儿呢，我也要为大家透露这样的一组数据哈，就在今年元旦假期这短短的3天的时间当中呢，我们会看到整个哈尔滨冰雪大世界的游人规模已经达到了16.32万人次，对比去年同期超过了435%，而且更加重要的是，现在的热度还在进一步的发酵和升温当中。那么截止到此时此刻，今天走进冰雪大世界园区的游客规模已经超过了4万人次。那么4万人左右这样的一个规模，恰恰就是现在冰雪大世界每天游客数量的平均值。因为每天呢，大概都会有3万多的游客呀，他们是通过线上预约的方式购票，还会有1万多游客，他们会在线下买票直接入园。所以总共的游客规模大概是每天4万人左右。在这儿呢，导游小张也想为大家呀简单的算上一笔账。那么成人票如果是在网上预约的话，是每人328元；儿童票和学生票是每人240元。这里面啊包含了很多的免费项目，比如说刚刚我们所提到的冰上大滑梯、抽冰杆、雪上转转等等，这些项目都是可以免费体验的。当然还有像雪上摩托或者是冰上卡丁车等等这样的一些收费项目，价格呢从几十元到上100元不等。那如果说您在园区里面等久了、玩累了、感觉肚子饿了的话，那么你也可以走进冰雪大世界园区当中的餐饮小店，尝一尝正宗的东北的粘豆包、关东煮，喝上一杯热气腾腾的热奶茶，甚至是热红酒。
当然你也可以在冰雪大世界园区里面去好好品尝一下富有当地特色的冰火锅，感受一下冰火两重天的口感和味道。我大概算了一下哈，每名游客平均在园区里面的花费开销大概是400多元，那如果再乘以每天游客走进的游客数量是4万多人的话，那么相当于冰雪大世界整个园区一天的毛收入就已经突破了1600万元。当然游客朋友们如果来到哈尔滨的话，有一个地方是您一定要去的，那就是百年老街中央大街。那么现在呢，中央大街已经完全成为了一片欢乐的海洋，每天会走进中央大街的游客数量在元旦假期之后已经达到了每天40万人以上。而光是在元旦假期这3天的时间当中，在中央大街上卖出的马迭尔冰棍的数量就已经突破了10万根。而且呢，为了更好的去接待好八方的游客，让大家都能够品尝一下我们当地的土特产，中央大街的商家呀专门研发出了2款新式咖啡，分别是冻梨咖啡和冰糖葫芦咖啡，那售价呢分别是45元一杯和42元一杯。那么据这家专门做咖啡的店主告诉我呀，现在每天做这2款咖啡平均要做上好几百杯，他的单日营收也比平时增加了30%左右。当然我想对于很多游客来说，大家可能还想去一去咱们哈尔滨当地的地标建筑，那就是著名的索菲亚大教堂。如果您现在去到那里的话，您一定会看到那里有很多的年轻人，他们呢穿着各种各样的特色服饰，在和索菲亚大教堂这座有着超过100年历史的老建筑在彼此合影。就在2个多月之前，在索菲亚大教堂周边还有很多的商铺是空置的，而现在呢，现场不仅是商贾云集，而且几乎每一家商铺都能够为现场的游客们去提供拍照、化妆、冲片等等这一条龙的全产业链的服务。那如果说你想花上小半天的时间拍上一组美美的白雪公主俄式风情的写真照的话，大概需要花上400元左右。而现场呢也有很多出租车和网约车司机，他们告诉我说，正是因为游客多了，他们的生意也比平时要好了很多。当然哈尔滨这座城市的冰雪游的火爆，包括文旅的出圈，也会带来当地餐饮市场的火爆。那么据我了解呢，每天早上才7点钟，在哈尔滨的道里区的红砖街道，那里有著名的早市，其实就已经排起了长队，大家纷纷走到那里要去感受一下哈尔滨早市的氛围，要品尝一下特别富有东北特色的粘豆包，包括炸糕。有一家专门做炸糕的老板跟我说，现在他每天都要忙疯了，每天能够卖出大概8000个炸糕以上，这个数据绝对是前无古人，后也鲜有来者。当然来到东北还有一道大菜是你必须要品尝的，那就是铁锅炖大鹅。那么现在呀，有一句玩笑话是说，没有一只大鹅还能够活着走出哈尔滨。有一家铁锅炖的连锁店的老板他跟我说呢，现在每天光是烹煮掉的大鹅就超过200只，而且更加重要的是，如果在晚上6、7点钟这个黄金的晚上用餐的时间段，那么游客排队等待的时间很可能会超过2个小时以上。那么在冰雪大世界包括在中央大街呢，我还能够看到有很多来自全国各地的文旅局长们，他们呢在八仙过海各显神通，纷纷拿出各自的绝活，就是为了能够吸引和留住稀缺而宝贵的游客们的注意力资源。而且呢，我还注意到哈，这一波发起于哈尔滨的文旅热度正在朝着其他的地区甚至于是整个大东北在逐渐的蔓延。那么现在呢，在整个黑龙江的亚布力滑雪场，在黑龙江的雪乡，在黑龙江的漠河，其实都是一派游人如织，来自八方各地的游客蜂拥而至的局面。在今年元旦假期的头3天哈，整个黑龙江全省的游客接待总量是661.9万人次，对比去年同期增长超过173%以上。我想
就像大家前不久在新闻当中所看到的那样，来自广西的小砂糖橘他们做客到我们的大东北，而接下来呢，来自我们大东北的这些小东北虎们也将会乐游大广西。嗯，好的，主持人，我这里的情况大概就是这样。好，谢谢张成在零下20度的哈尔滨给我们带来如此火热的旅游市场的报道，谢谢您，谢谢。最新的数据显示，2023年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增长5.3%，这其中农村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增长5.7%，可支配收入的增加带来了农村消费的提质升级。蒋志祥是湖北潜江的一名摄影师，过去的一年他用镜头记录了60场婚礼，见证了村民们幸福的小日子和农村消费新景象。一二三，临近农历新年的这段时间是蒋志祥最忙碌的时候，他要连续拍摄10几场婚礼，一直会忙到腊月28。因为他服务周到，拍摄的照片自然充满感情，受到不少村民的喜爱。因为我自己就是农村人嘛，从小就在农村长大，我就想多给他们记录一些真正属于他们自己的真实的一些照片吧。蒋志祥在工作中发现，村民们对婚礼拍摄这件事儿非常重视。除了传统的婚纱照，结婚仪式当天的婚礼跟拍、全程录像，一个也不能少。舞台的话，大概是也是将近3-4千左右吧。然后就是婚纱照啊，6千，然后包括他这边是3000多嘛，当时的。然后还有自己买那些气球啊，还有什么礼花那些，大概花了10000多吧。我们还请了那个录像，全程录像，两边都录的那种。这几年随着蒋志祥的知名度越来越高，他的订单量也逐渐增多。去年他一共拍摄了60场婚礼。此外，订婚、回门、小孩满月等重要时刻，村民们也都愿意花钱请他来拍摄。看着村民们的日子越过越好，他的底气也越来越足。这是最开始的时候拍的，就是那个时候拍就已经能感觉到算是比较豪华了，能够请这么大阵仗一些传统特色的东西。这个是在乡村拍的还是在城市拍的？这个我不说的话肯定很多人都以为就在酒店里面，但是他们就在家门口搭的舞台，搭的棚子呢，搭的棚子。就是你说的家门口就是在就是农村的家门口，还像这是洪湖去拍的一场中式的婚礼。2023年，蒋志祥通过自己的努力买了房子，也快当爸爸了。他坦言，看到如今农村风貌的新变化，对自己事业的前景充满信心。用电量数据是国民经济运行的晴雨表。记者今天从中电联了解到，2023年全年全社会用电量增速超过了6%，其中商务服务业、批发和零售业、住宿和餐饮业等用电量明显恢复，同比增速超13%。电动汽车产业快速发展，拉动充换电服务业的用电量同比增长超70%。在新疆阿勒泰的滑雪度假区，来自五湖四海的雪友在雪道上尽情驰骋，压雪机和缆车不间断运转，餐厅和酒店也异常火爆。我们的酒店这3-4天内都是住满的状态，然后大多数来的游客都是从南方来滑雪的，我们用的都是电采暖，所以我们的电量用的比较多。截至2023年年底，新疆阿勒泰当地雪场累计入场40万人次，同比增长近16倍。阿勒泰地区2023年商业售电量超18亿千瓦时，其中冬季商业售电量占比70%。受到冰雪经济的带动，2023年阿勒泰地区电网最大负荷115.91万千瓦，同比增长24.17%，首次突破百万大关。在浙江宁波的一家光伏材料生产车间里，260多条生产线同时运行。工人分3班，昼夜不停，抓紧生产。2023年，我们的销售额突破了11个亿，订单跟去年相比的话，增长率有40%。订单我们已经排到了2026年，原本1250千伏安的变压器容量已经不够用了。浙江2023年用电量6192亿千瓦时，同比增长6.78%，其中第二产业用电量从1季度的负增长到全年增长超7%，回升势头强劲。
制造业下31个细分行业中，29个用电量同比实现正增长。浙江工业用电呈现出一加一减，直观反映出产业升级的趋势。减体现在铝、冶炼这些高载能行业，用电量同比下降13.32%，而光伏设备及元器件制造业用电量则在做加法，用电量年度上升50.9%。在天津，京津冀大数据智能算力中心顺利完成电气改造，已具备25万台服务器的承载能力。这个中心2023年第四季度用电量超1700万千瓦时，同比增长近2倍。从全年数据看呢，天津全社会的用电量连续11个月同比正增长，年度的用电量也是首次突破了1100亿千瓦时。特别是1100余家高技术及装备制造业企业用电量呢，同比实现了2位数的增长。中电联表示，2023年以来，国民经济恢复向好，拉动电力消费呈现稳中有升态势。2023年全年全社会用电量增速超过6%，远高于2022年3.6%的增速。623产业用电量增速均明显高于2022年。记者了解到，在2023年的用电数据当中，新能源汽车领域的用电增速明显，包括造车和用车等各个环节，这些也成为了国内用电量增长的重要推动力。在江苏常州，当地的两家新能源车企正在扩产。当地新能源汽车整车制造业2023年用电量同比增长超60%。江苏新能源汽车整车制造行业年度用电量同比增长超过了30%，是该行业“十三五”末2020年用电量的2.4倍。在长三角的汽车生产基地安徽芜湖，2023年新能源汽车制造产业用电量同比增长近19%，在十大新兴产业用电总量中占比过半。这两个月用电增长率达到16%，那是最高点。电力工业的增长几个点，一个是新能源汽车在复苏。不仅是造车，用车环节的用电量也在快速攀升。在深圳会展中心超充站，车主正在使用超级充电桩充电，10分钟就充了30度电，可续航200公里。这座超充站由常规充电站升级改造而成，2023年6月底投运以来，充电量已达到73万度，同比增加了近60倍。2023年末，深圳市新能源汽车保有量已达到97万辆，增长势头快速。2023年，深圳新能源汽车累计充电量33亿度，同比增长8%。接下来，还将加大超充站的投资建设力度。在四川，2023年全省充换电量达34.3亿度，同比上升53%。集中式充换电站数量和个人充电桩数量也在快速增加。2023年全年，国网四川电力累计受理居民新装充电桩业务17.07万米。较去年同比增长了127%。根据专业机构的预测，2023年全国新能源汽车总充电量将达到713亿度，同比增长78.2%。2023年公共充电桩充电量为392亿度，同比增长83.9%。从充电量的区域分布看，广东、江苏、河北、四川、浙江排在前5位，广东省充电量约占全国的20%。刚刚也看到，目前新能源汽车已经成为中国汽车工业的重要增长点，出口带动作用明显。在2023年，我国汽车出口量首次突破500万辆，每3辆出口汽车当中就有1辆是新能源车。我们跟随镜头去感受一趟国产新能源汽车的出海之旅。一块钢板被压铸成车身的各个部件运往焊接车间，823台柔性机器人同步作业，在历经涂装、总装多道工序，每隔60秒，这里就会有一台新车下线。他们中的部分伙伴很快将被运往欧洲、中亚、中东、东南亚等不同地区。在那个整个出口车的一个制造过程中呢，我们还会根据当地的一些法律法规的一些要求啊，还有就是根据那个海外客户的一些个人的喜好啊，进行一些配置的一些选择方面。发运厂里前一天下线的新车也陆续装上物流卡车，准备发往附近港口。负责协调产销业务的杨辉告诉记者，2023年四季度，他们这儿的发运量相比三季度增幅接近300%。应该有将近30家的船运公司，我们签署了我们的战略合作协议，来保证我们的海上运力。
从陆运的资源的角度来讲，我们更多还是跟我们的国际班列来做一些战略合作，来覆盖我们比如说中亚、东南亚，不过一部分欧洲的国家。不到五个月时间内，这家车企已销往海外超过10000辆新能源汽车，占到2023年总销量的10%左右。我们会进一步加快这个速度，24年呢，我们希望在全球进入47个国家。最新下线的这批新车，2024年一月底前将从上海港口发出。而此前从广州港口发出的另一批不同品牌的车辆，历经3个月海运周期，已到达欧洲瑞典市场开始销售。刚提车不久的瑞典消费者佩尔森对自己这辆来自中国的新车很是喜爱。It's even achieving more than I expected, especially the fast charging. When you drive here in the winter, you can just not wait too long if you have to charge twice during a trip. You have to be able to do it in 20-30 minutes, which you can do with this one. 当地销售负责人介绍，中国新能源汽车在智能化和电池续航等方面的优势明显。2023年最后一个季度，这一款最新的车型在瑞典市场交付超过300台。欧洲市场的持续增长也让他们对中国新能源汽车的未来更有信心。Customer are really interested. They want to learn more. If you look at the market, it's a boom for Chinese brands in the market. We see huge interest of looking at the new EVs. So yeah, the it's growing.今天由我国船东投资建设的现役装载量最大的清洁能源汽车运输船在上海海通国际汽车出口码头首航欧洲。该船长200米，宽38米，拥有7600个车位。这次总共搭载大约5000辆中国自主品牌新车出海，其中约有一半是新能源汽车。可以看出，目前整个国内新能源相关产业链的全球竞争力正在日益凸显。新能源车出口大增的同时，锂电池的出口同样快速增长，而锂电池海外本土化生产也正在加速落地。这里是广东惠州一家锂电池工厂，那在我身后呢，可以看到一批最新生产的锂电池正在陆续装入集装箱，随后呢，他们将通过深圳的蛇口港装船发往罗马尼亚。那像这样一个集装箱的电池呢，就可以满足超过800台电动汽车的生产需要。仓库工作人员介绍，这些电池主要是供欧洲下游客户生产新能源汽车使用。2023年到现在，他们的业务量一直在增长，差不多2到3天就能有一车电池发往海外。而工厂内半年前刚投产的一条新产线也在逐步提升产能。现在还不是一个满产状态，大概60%-70%都是出国外的。发海外的话，比如说我们的电压，还有我们的包装，还有我们的订单型号都是不一样的。出口增长方面，我们大概增长了40%，在欧洲、美国和日韩等地都有很多的这个市场的需求。传统的国际的高端品牌现在都更加关注新能源汽车的开发，对我们的这个电池呢提出了更高的需求。在安徽桐城，国内另一家电池企业出口重点基地的新项目，近期也顺利实现产品下线。企业负责人介绍，除了车用动力电池，海外市场对储能电池产品的需求同样旺盛。2023年，他们整体海外业务销售收入有望翻番。上一年12月份，我们已经锁定了今年第一季度的相关订单，目前已经按照计划进行排期生产。从上个星期开始，我们已经大批量交付到海外市场。采访中，记者了解到，在提升国内产能的同时，这些电池企业也都在加快推进海外本土化生产步伐。预计在未来5年，海外交付会超过100个吉瓦时。在德国、美国的伊利诺伊州和密西根州，以及亚太的像印度、越南、泰国等市场，我们都有本土化的生产基地。2023年，我国新能源汽车、锂电池、太阳能电池这新三样产品合计出口1.06万亿元，首次突破了万亿大关，增长了29.9%。国际投行经济学家分析，中国光伏、新能源汽车等行业领先全球。数据显示，我国光伏组件产量已连续16年位居全球首位，多晶硅、硅片、电池片、组件等产量产能的全球占比均达80%以上。我们在这个新能源汽车啊、光伏啊，我们在电池方面，我们在很多领域确实现在也达到了世界的先进水平，甚至我们可以说是领先的这个水平。中国汽车工业协会公布的数据显示，
中国申请的动力电池专利占据了全球的74%，已成为驱动电机最大的生产国。2023年，全球动力电池装机量前十企业中，中国企业占据6席，市场份额超过60%。能源系统出现的积极信号，朝着数字化智能方向走，朝新能源新兴的产业方向走，朝更加高端的装备制造业发展。我们中国的这个钢铁行业这些相关的这些产品，跟我们下游新能源汽车的这些产品标准能够很好的衔接，这一块有足够大的想象空间，让我们施展拳脚。中国企业出海，在产业上提升竞争力，在新兴板块特别是新能源等行业继续占据竞争高地，依然会保持比较强的后劲。